接上集，他听到亲生母亲和父亲在说一件很龌龊的事情。这位老太太真好，她把我们的儿子养大，四处打听我们的情况。看来老太太还是个退休工人，小慧是我们的儿子，所以她的家产应该全部属于我们的儿子。我们要认了这个儿子，不然最后会便宜了别人。小慧听了他们的话，整理了一下情绪，装作什么都没发生，然后转身回了病房。小慧回到病房后，不打算把这件事告诉妈妈，怕妈妈知道了会伤心。就这样，半个月后，母亲安详离世，小慧的亲生父母也参加了葬礼。葬礼结束后，生母找到小慧说：小慧，我们把你的户口搬回来，改个姓吧。感谢叔叔阿姨，不用迁户口。非常感谢你之前去医院看望我妈妈，但是我不打算骗你，我们就当普通亲戚吧。我记得我今年20岁，成年了，我现在不需要被抚养或者被照顾。小慧，我和你爸爸在县城，如果你有任何困难，你可以来找我们。谢谢阿姨，但是我不需要，我这里还有很多事情要处理，就不送你了。一周后，小慧的生母打电话给小慧。小慧，妈妈想和你说点事，你能帮我吗？阿姨，有什么事吗？我想向你借几万块钱。阿姨，我们好像不是很熟，问一下就能借几万。如果我借给你，你不还我怎么办？好了，我现在工作忙，先挂了。之后，亲生父母给小慧打了3天电话，找各种理由向小慧借钱，小慧很坚决，拒绝了。就这样，小慧被亲生母亲断断续续纠缠了一个多月。突然有一天，她的亲生母亲出现在小慧的门口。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你关注我不迷路。